来张家界旅游啊，一定要听劝。本地土著老导游小丽给大家总结的这几点啊，您一定要收藏，不然会惩罚每一个不听劝的人。第一，去天门山想要轻松游玩，一定要选择 C 线，看到的风景一个都不会少，并且人多的时候还不用排队。带老人小孩都很合适，不听劝的人会选择 A、B 线。由于长索道在升级改造 ，A、B 线最终都和 C 线一样，只能抵达到洞前广场。不管你是选择 A、B 线，都只能乘坐长索道的半程，并且还要换乘景区的环保车99道弯。人多的时候不仅排长队，还会晕车。第二，72骑楼一定要等到7点半以后开灯再进去，里面的各种演出晚会都可以看到，千万不要白天去，里面什么也没有，连景区的店铺门都没开。第三，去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一定要选择东门的 B 线上山，这样就可以乘坐百龙天梯上去，更加的震撼。一定要先玩山上，再玩山下，千万不要选择南门入园，因为主要的核心景区都在东门这边。第四，去天门山，酒店就住在张家界市中心；去森林公园呢，酒店要在东门标志门附近。去景区和吃东西都非常的方便，千万不要把酒店定在南门或者是景区的门口，酒店价格和吃东西都会贵一些。第五，去景区建议大家打车或者是乘坐线路车会更加的方便，千万不要开车去景区，景区里都有环保车，自驾车是开不进去的，进出口的大门都不在同一个地方，停车取车都不方便，建议停在你们所住的酒店。第六，吃美食一定要去南门口、步行街、后荣街，这些都是本地人经常去吃的地方，味道正宗还不贵。听劝，千万不要去景区里吃，特别是72骑楼里面的东西就特别贵，并且非常不正宗。我是张家界的导游小丽，打算近期来张家界的朋友呢，可以告诉您的出行日期人数，我来帮您避坑。